大家好，这一期跟大家聊一个神奇的国度，它是恒河流域指定开发商兼物业，也是安理会指定全天候补常任理事国，还是孟加拉巨蜥指定异世界天堂，更是全球资本的最佳修罗场。它就是天选之国印度，未来的巴拉特。6月30日，闹得沸沸扬扬的小米印度出逃记基本尘埃落定。随着首批30%的裁员方案落地执行，小米在印度的业务正在有序撤退，当然资金除外。回顾整个事件的经过，一仔也只能感叹小米这投降的效率那是真的顶。6月9日，印度 ED 也就是印度执法局发布文件，指控小米涉嫌向外国实体非法转移资金，违反了该国的外汇管理法案，并且已经分别向小米驻印度私人有限公司、小米印度分公司、部分高管以及花旗在内的3家银行发出正式通知。凭借这项指控，印度当局再次合法笑纳了小米555亿卢比，折合6.8亿美元，48亿人民币。为什么是再次呢？因为早在2022年初，小米已经以拖欠进口税款的名义，向印度税务局缴纳了65.3亿卢比的保护费，折合人民币5.6亿元。什么？哪个角头的保护费是指数递增的？在接连吃了2块印度大飞饼之后，小米合计损失了54亿人民币，这是什么概念呢？根据公开数据显示，小米自打2014年进入印度市场开始，虽然不到3年便登顶印度手机份额榜单，但是鉴于小米的评价策略，经营净利润其实并不高。2020年，小米印度的盈利达到10年最高的 3.5 亿人民币，相当于这套54亿组合拳啪一下打下来，直接没收了小米在印度10年的全部利润。雷总至少还得补账20个亿，雷总表示这下很不 OK 了。细心的瓜客应该已经发现了，虽然2次罚款分别由 ED 和税务局带头敲诈，不对，是执法，但是小米吃瘪了由头有且只有一个，那就是向外国实体非法转移资金。直白一点讲，就是小米往国内打钱。那打的是什么钱呢？当然是小米从印度赚的钱了。我小米光明正大赚的钱，我还做不了主了。在印度，那就对了。再回过头看一下这个事件，难道小米就没反思一下自己在投资印度之前，市场调研做好了吗？答案是肯定的，而且必定是像新闻前夜的小两口一样，先把自己洗得干干净净，再投身印度市场。Ready, go! 结果没成想，一瓢恒河水直接劈头盖脸砸了过来。这里有必要讲一下所谓的向外国实体非法转移资金。其实这是小米长久以来从印度归集资金的办法，就是以支付高通等各大供应商的芯片组件和专利授权费的名义，从印度市场收回大量的销售资金。雷总为了拿回自己在印度挣了血汗钱，已经如此卑微到拐弯抹角一顿操作，可惜就是碰到了一个不讲武德的对手啊！印度可忍不了你拿着个算盘在我头上噼里啪啦一顿精打细算。先是以税务之名强制追缴 20% 的转汇税款 5.6 个亿，没想到小米竟然一口老血吐掉之后还在强撑，于是呢48亿就照单全收了，一个钢镚都不允许滚出印度。你以为这就完了？哪里的脸皮还有待加厚了。根据印度经济时报6月13日的报道，印度要求中国小米等智能手机厂商必须任命印度籍人士担任 CEO、CFO 和 CTO 等要职，并且还要求这些厂商把合同制作的工作委托给印度公司，开发有当地企业参与的制造流程，同时要求所有产品必须交由当地的经销商出货。到这里，P仔算是看明白了，这是打算把小米榨干之后连个躯壳都不给往回带是吧？主打一个我全都要，那就这还整得挺费劲，明明只需要原地给小米改个 logo 的功夫。如果你以为只有小米这倒霉催的才撞到枪口上，那你就错了。同为大陆厂商的 OPPO 跟 vivo 在2022年因为相同的关税或者外汇管制原因，已经被罚款或者冻结资金了。
那么如果你以为印度人就专门只拿捏中国厂商，那你又错了。管你是来自离我不远的近邻，还是万里之外的远亲，甚至是前任爸爸，印度都能把他治得服服帖帖的。在收拾外资这方面，印度主打的就是一个六亲不认，雨露均沾。根据 IMF 2017年全球营商环境报告显示，印度在190个国家和地区里仅仅排名第130位，属实是吊车尾的表现了。这里也简单罗列几个印度的刀下魂，带大家深度体验一下印度与众不同的营商环境。首先登场的是沃达丰通讯。2007年，沃达丰砸了111.2亿收购了李嘉诚的 CPG 投资公司。这个 CPG 的注册地是避税天堂开曼群岛。原本这也就是一个稀松平常的并购案，如果你不仔细研究，你甚至都不知道 CPG 还持有印度合计 67% 的股份，也就是印度合计的控股母公司。但是印度税务局就能从这个并购案上敏锐地嗅到了铜臭味，马上要求沃达丰缴纳26亿美元的税款，顺道也给李嘉诚开了一张12亿美元的罚单。为此还临时创新了一个税收科目——股权转让所得税。沃达丰傻眼了，我收购个开曼群岛的公司，要交税也是在开曼群岛交，关你印度啥事？而且股权转让所得税是什么鬼？听都没听过。于是官司开打，并且一路打到了印度最高法院。最高法院把印度的税法都翻秃了皮了，愣是没找到什么股权转让所得税。感情这是印度税务局现编现卖的啊。经过5年博览各类法律条文之后，最高法院无奈判了印度税务局输。正常情况下，脸都丢到这份上了，肯定要老实做人的，对不对？可是那是印度税务局啊，人家还要反过来教你沃达丰做人呢。你要法律对不对？那还不简单，我马上写一条就是了。于是2个月后，印度税务局马上颁布了新的法律，增加了间接交易要补交税款的条款，然后马不停蹄的又把人家沃达丰告了。法庭上，沃达丰略带苦涩地说：“你2012年出炉的法律怎么来限制我2007年的交易？新法不及速往，这可是世界通用的准则啊！”结果不出意外，这场官司印度税务局又输了。你以为印度税务局这下该消停了吧？诶，我偏不。马上2个月内再次修改了这条法律，明文规定了本条法律可以向前追溯50年。然后沃达丰又回到了熟悉的被告席，这回可不只是要罚款喽。根据重新修正的滞纳金条款，罚款一下子就从26亿美元翻倍到了51亿美元。印度最高法院一看，哎，万事俱备，沃达丰你输喽。看到这里，批仔着实被印度的执法部门感动到了，他们明明可以当庭修改法律条款的。沃达丰这下是彻底给整不会了，只能去申请国际仲裁，然后就一路仲裁到了2020年。可是无论国际仲裁怎么判，印度税务局的理由就是我印度自有国情在此。眼看罚款来得这么容易，印度税务部门瞬间动力拉满，在短时间内连续起诉了多家欧美跨国公司。根据向前追溯50年的法律，对欧美17家跨国巨头总共开出了135亿美元的罚单，并且这份名单还在持续更新。本来崩溃的也就是沃达丰一家，这下好了，所有在印度的欧美跨国公司基本上都难逃一劫。关键是一旦开此先例，那以后印度税务部门就可以任意修改法律，在任意时刻把你扔到被告席。欧美对此专门为印度创造了一个新的名词，叫 tax terrorism， 税收恐怖主义。面对这种无差别的攻击，欧美在印度的跨国公司联合起来，向各国政府施压，要求国家出面解决这个问题。最终迫于压力，印度财长表示不会对50年前的案子大动干戈，只会对6年以内的案件进行回溯。沃达丰就这样被卡得死死的，这个条款就被戏称为沃达丰定制。要说沃达丰被印度离谱的税制搞跑也不算太冤，毕竟人家还正儿八经的拿着法律背书呢。可口可乐那就是活生生被印度的特种法律外加虚空打靶给干趴了。早在1977年，
曾经占据印度70%饮料市场份额的可口可乐，就曾经被我们前面提到的外汇管理法案修理了一通，然后安然退场。时间来到1996年，眼看印度经济改革似乎有重新做人的迹象，可口可乐妄想王者归来，可惜终究逃不过7年之痒。2003年，印度环保部门向印度最高法院提交了一份报告，对可口可乐旗下品牌产品中提取57个样品进行检测，发现其中杀虫剂的含量超标24到140倍。印度最高法院迅速责令可口可乐进行整改，否则就禁止可口可乐在印度销售。这就是闻名全球的可口可乐杀虫剂事件。莫非可口可乐这是要彻底入乡随俗了？连产品都得去恒河里面过一道才上架吗？聪明的瓜客肯定已经嗅到了铜臭味了吧？可是，一大波三哥三嫂却嗅到了杀虫剂的味道，纷纷开始使用可口可乐替代杀虫剂。毕竟，印度虽然是一个农业大国，但是受限于工业水平极低，农药的价格高企，一升浓缩杀虫剂的价格是1万卢比，而 1.5 升装的可口可乐只需要30卢比。喷1英亩地只需要花270卢比去买可口可乐就搞定了。这种奇葩的操作简直是把可口可乐按在地上摩擦了。接下来就轮到卫生部门登场了，痛批可口可乐杀虫剂坑害印度人。印度民粹那是瞬间拉满，纷纷走上街头踹广告牌，可口可乐的销量瞬间暴跌70%以上。更为可怕的是，这个事件在全球持续发酵，百年口碑怕不是要在印度坍塌？于是可口可乐和印度法院就开始了如下控辩。可口可乐表示，全球任何一个检测机构都不可能在我的饮料中检查出杀虫剂，接着呈上了自己的检测报告。印度法院表示，他们都被你收买了。可口可乐又说，要不咱们重新找个第三方检测机构，钱就我来出吧。印度法院说，出门左转卫生部。可口可乐表示，只要不在印度，随便在哪里检测都行。印度法院说，那不然这样吧，你把配方给我得了，咱们也别花了冤枉钱了。这整了半天，原来是要人家的命根子啊！可口可乐这下是真的怂了，于是花了大笔的公关费。最终双方达成了和解，找了个第三方机构，出了一份没有杀虫剂的报告。可口可乐的危机总算是度过去了。要说印度收拾沃达丰跟可口可乐，虽然吃相难看了一点，但是说破天人家也只是一个公司而已。日本就觉得自己是一个堂堂的发达国家，顶着国家之间的项目合作光环，总不至于翻车吧？刚好印度就专治各种不服。2016年11月，莫迪访问日本，时任首相安倍晋三破例修改了接待行程，邀请莫迪去试乘日本新干线，试图在印度高铁项目上与中国一较高下，并且最终也如愿与莫迪成功握手。毕竟在高铁技术方面，除了中国跟德国之外，日本也是为数不多的行业翘楚国家了。况且还当头砸给印度一个5万亿日元的 DC 贷款作为聘礼，然后这门亲事就这么谈成了。这不印度独立75周年就快到了嘛，那就先搞一条高铁线路来献个礼咯。于是第一个合作高铁项目孟买艾哈迈德巴德高铁项目诞生了。那么在2023年的当下，这条高铁线是不是又人满为患了呢？啥？还在施工？根据2022年日本经济新闻的报道，这条规划全长508公里的高铁，从2017年动工到2022年，5年的时间里只修了10公里，并且工程预算已经由原来的 1.68 万亿日元调整到了3万亿日元。眼看这个进度条就跟乌龟背媳妇一样艰难蠕动，印度还善解人意地提出延期到独立80年后，把日本那是一顿感动啊，当场又给批了一笔50年期1000亿日元的贷款。当然这回拖日本后腿的可不是上面讲的什么法院或者税务部门呢，罪魁祸首只有一个字：地。首先说到修高铁，那必然涉及到沿线土地的征用了，但是这土地又不完全是莫迪说了算的，而是掌握在大资本、大买办跟大地主，甚至是印度各个邦政府的手上，那征用起来可就有得谈了哦。其实早在2018年，古吉拉特邦就已经达成了 96% 的土地征用，但是一直到2021年9月，马哈拉斯特拉邦的土地征用进度才去到了 30%。
莫非这个叫古吉拉特邦的地方民风相对比较淳朴哦 ？No， 因为这是莫迪的老家，终点站艾哈迈德巴德的所在地。由于土地征用效率低，那工程进度就只能一拖再拖。恰好又碰上了疫情爆发，那就继续拖。这边工程进度跟不上，那施工预算就得蹭蹭的往上涨。印度方面一看这个施工效率也受不了了，干脆修改施工方案，增加高架比例，省得在土地征用上来回扯皮。那预算就得再往上提一提了。这回又换成日本受不了了，马上提出由印度企业来承接土木工程的施工。那这下印度又不爽了，怀疑日本这是要甩锅一些低利润的项目啊。于是双方的猜疑链就这么产生了。不过对于印度来讲，反正你钱、技术团队都在这儿了，建的也是我的高铁，总不能飞回日本吧？80周年搞不定，那我就再等你5年也无妨。于是日本就这样被绑在印度持续放血了。像这样荒诞而又无厘头的剧情，在印度那可是屡见不鲜。全球各种有头有脸的国家或者企业，换着花样的从南亚次大陆灰头土脸的逃亡，乍一看真的像是一幕幕黑色幽默的话剧。但是仔细看过独立之后的印度经济发展史，你会发现其实有些荒诞的剧本早在几十年前就已经写好了。作为老牌的英国海外殖民地，印度可以说是日不落帝国殖民地的标杆了。我们可以看一组比较有参考价值的数据。殖民主体东印度公司成立于1600年，印度则是在1947年通过非暴力运动完成独立。在这段将近350年的漫长殖民历史中，印度的 GDP 从1600年的674.25亿国际元增长到1947年的2558.52亿国际元，差不多翻了4倍。但是印度的人均 GDP 仅仅由原来的550国际元增长到618国际元。如果再考虑到350年的通货膨胀，可以说是开了历史的倒车了。相反，同期的英国 GDP 从600.7亿国际元增长到3149.69亿国际元，人均 GDP 更是从974国际元增长到6361国际元，增长率分别是524%和653%。简而言之，日不落帝国的繁荣，印度居功至伟。然而对于大英帝国而言，印度也只是一个纯粹的资源殖民地而已。在漫长的殖民历史过程中，基本没留下什么有价值的工业基础，而遍布印度全境的铁路网络更多的是承担物料跟资源的运输功能。但是这3个多世纪的殖民历史却实实在在给印度国民内心上了一道枷锁，仿佛是打在印度这个国家脑门上的思想钢印，以至于在刚独立的时候，印度的外贸政策是以进口替代为主，像是资源被无度掠夺的应激反应一样，主打了一个我的就是我的，一坨牛粑粑都别想从我印度拿走。然后拿着大英留下的25亿英镑的殖民抚恤金，开始过起了买买买的生活，狠狠体验了一把殖民主义超前消费的快感，史称尼赫鲁改革。结果没逍遥几年，那25亿英镑就因为常年的贸易逆差坐吃山空了，工业发展也因为习惯了进口替代而荒废了。于是在甘地家族执政之后，只能被迫放宽出口，汇率跟关税一起放飞自我，并且政策性的扶持了一些外贸和电子产业，再时不时给外资企业放点血反哺一下自己，总算是跌跌撞撞的把这10几亿人口的大国拉扯到20世纪末。1991年，拉奥总理上台，眼看举债度日也不是个办法，于是拉奥政府开始推行自由贸易政策，这一波算是彻底放飞自我了。也是在这个阶段，大量外资重新回归印度怀抱，包括我们前面提到的可口可乐2进宫，印度也迎来一波短暂的发展。毕竟10几亿人口市场在那摆着，可不是闹着玩的。尽管国家正在慢慢变好，但是你的就是我的，我的还是我的，这个思想钢印还在，所以各种闹剧依然层出不穷。时间来到2014年，铁手莫迪上台，一上来的口号就是印度制造和自己印度，在原来的自由贸易基础上还夹带了点印度私货，就像当年特朗普的制造业回流一样。没错，经济的潮流从未改变，就是为工业巨人们开门的。从90年代开始自由贸易之后，虽然印度发展迅速，但是问题也显现出来了。
最大的问题就是工业基础依然十分薄弱，印度只能承接外资的一些低端制造业，简而言之就是一个组装工厂。真正的源头供应链和技术并没有来到印度。第二个问题就是产业结构严重失衡，低端服务业拉走大量就业。作为世界办公室，印度的客服天团那可是名满天下，虽然捎带手搞点诈骗产业托个底。于是就有了莫迪的经济改革。首先是产业结构的调整，由服务业转向制造业，提出印度制造。另外，莫迪的改革还有一个特点，就是特别轻商轻大资本。这个特点其实从莫迪发迹的古吉拉特邦开始，就一直沿用到现在。感兴趣的朋友可以查一查前2年突然轮番坐庄亚洲首富的信实老板安巴尼和阿达尼老板阿达尼这2尼的发迹史。大资本家在莫迪手上那可是顺风顺水，反观工人和农民在莫迪的政策上不仅没捞到好处，反而是该有的补贴能省则省。最后就是在对外贸易这方面，由原来的完全自由转向了偏保守。我们可以从4个方面来看一下这个政策的转向。首先是提倡自己印度购买国货，先在国内搞一波民粹。第二是增加关税，提高贸易壁垒，实行国家保护主义。第3个方面是一刀切的砍掉亏本买卖，人为的制造贸易顺差。重点在第4点，画大饼，用10几亿人口的市场红利作为筹码，广邀各路外资，各种政策给够。但是以前那种组装厂已经没办法再满足胃口了。以手机和电子元器件为例，莫迪政府以进入印度市场为筹码，推出 PMP、PLI、Specs、EMC 2.0 等等一系列激励措施多管齐下，各种关税返点、财务奖励、管保管够。但是我要的是整个产业从上到下全部都给我搬到印度过来。这手整合供应链的功夫，那真的称得上是简单粗暴了。哦，对了，小米也是在这个时间点上钩的。但是问题也跟着出来了，印度在应对产业升级的人才积累和体制环境没有准备好的情况下，就开始主打一手拿来主义，并且这回还是我全部都要。真的给你了，你接得住吗？这就有点像集齐8部42章经的韦小宝一样，不知道碎羊皮的秘密，那也只能拿来当催眠的道具而已。然后熟悉的思想钢印它又来了，工厂、资本、全套供应链，甚至是技术都在我印度国内，那我还怕什么？当然是把他们印度制造化了。这就是小米的悲剧。当然除了小米和上面的几个例子以外，还有伟创、亚马逊，包括沃尔玛等等一大串名单。印度从不长无名之辈。刻在印度人脑袋里的，除了思想钢印，还有一种由固化的土地政策延伸出来的脑回路，一种没有条件创造条件也要上的博弈论，就像无数案例中提到的各种法律条文的创新操作一样。印度自打独立之后并未进行彻底的土地革命，土地依然掌握在大地主手中，中央政府甚至都无法插手。于是土地就变成了印度各类话事人拿出来漫天要价的重要资本，甚至能够无中生有的创造条件来要价。许可证制度就是这种博弈论的典型表现。在这种机制下，腐败也就成了必然。批仔原本打算拿起种姓制度这根大棒来分析一下这整个事件，顺便拷打一下这些话事人，最终发现种姓制度也是殖民创伤的一部分。殖民历史不仅彻底把印度的种姓枷锁牢牢焊死，也给印度人带来了批仔所谓的思想钢印。再跟大地主土地制度催生的博弈论一结合，一整套逻辑自洽的收割大法就这么诞生了。随着莫迪结束了6月底的访美行程，亚马逊、谷歌等一大批美国商业巨头又想在印度大撒币了。不过除了已经被中国制裁的美光科技，貌似大伙都只打算在印度搞个科技中心项目，并非实实在在的工业制造业导入。批仔也不敢断定印度的这一套收割大法最终会把这个国家的工业带往哪个层级，可能也许大概率会躺吧。而躺的结果就是印度14亿人民的福祉无处落脚。没有高技术含量的工业服务业，最终落到民众头上的只有微薄的收入，还有高昂的消费环境。
总之，前路漫漫，道阻且长。